大家好啊，我是优布。上一期的视频中啊，我们讲解了心经的经文色不异空，空不异色是什么意思。我们得知啊，色与空是从有去认识去了解，它一定会显现出不异的样子，并且啊，我们要从有的突破去空掉那个有相。那么今天我们接着来学习心经的经文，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个即是啊，是包含有时间与空间。以因果因缘来说啊，就很容易了解了。时间是涉及到因与果的关系，如果是涉及到空间，那是因与缘的关系。际啊是时间，事呢则涉及到因缘，也可以说际关系到因果，事关系到因缘。色与空之间，为什么色就是空，空就是色呢？因为这里面啊包含了一个时间与空间，而且涉及到因果与因缘。那么为什么会涉及到因果与因缘呢？我们要知道色蕴的形成啊，是因为有色法，色法啊由那个假我形成了色蕴，才会有感受、有思想、有行为，而后产生一个分别之后的结果。所以这当中的际啊，是以现在所显现的这个时刻来说，也就是以现前的色法来看我们的色受想行识五蕴所生的变化而产生的作用。为什么在这个时而有这种现象呢？是因为这种现象啊肯定是果，所以它是一种因果关系。那又为什么说是因缘呢？因为色蕴的形成啊，它不是一个偶发的东西，它一定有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种现象而完成现在的缘境。比如说最早期的发电都是利用风力，所以最早的发电是风，而后呢才有水，紧接着才有煤啊等等这些其他的燃料，一直到现在则是用核能来发电。你看看它每一个时间的因果关系跟每一个时空的因缘法则都不一样。已经过去的于相的那个有是空了，可是摆在眼前的，如果要究竟它的因果关系因缘法则的话，它的有相于因与缘不具足，在未合前还是一个空相。我们举个例子啊，如果把纸折叠成一些什么东西，或者在纸上画成图画，或者印上文字，我们就可以发现它有不易的地方了，对不对？可是根据有来讲，如果印的不是文字，我们不能说这是一本经或者是一本书，必须印上文字，画上画，我们才能说这是一本经或者是一本书，也可以称之为一本画册。所以事实上于色蕴而言啊，能认知的是眼前所看到所显现的有，而且我们还要认知到现前的这种相是会产生空相的。比如说一张白纸，白纸是一个有相，假使你把它印成经文，再把它装订成册，我们说这是一本经书，但是原来的那个有相白纸仍然存在，这中间啊就有多少个不易跟记事了。所以一个东西形成后啊，你的色蕴才能形成。摆在你眼前的是个有相，可是这种有相并不会永远存在，它是会随着时间空间而起变化的，因为它的因果关系因缘法则都会造成一种变化。根据色不异空来讲啊，是这种道理。可是如果涉及到色
既是空，你就要反映到原来的不易跟时间、空间以及这种因果关系、因缘法则，必须要把这四句融合一起来看。如果你只是单独的说一个色空，不管它的不易，而不管它的既是，那等于是本来就是这样，那么就变成了断面相。不易是一种差别相，既是呢是涉及到时间、空间，或者说某一个不一定的时候，也可以说成是某一个不特定的空间。所以从不易要知道它的因果关系跟因缘法则，从既是我们也要知道它的因果关系跟因缘法则。如果你舍弃掉因果关系、因缘法则，那么我们就没有办法去了解色空的关系以及色空的认识。空与色的道理就在不易跟既是。其实色与空、受与空、想与空、行与空、识与空都是相同的道理。我们以色来了解的话，受想行识也就能了解了。可是这种了解一定要把握不易跟既是的差别。我们要知道心才是真正的主宰者。不，如果说有其时间或者有其空间，它也可以，或者是有其因果关系，有其因缘法则，这些都可以。时间肯定说就是因果关系，什么样的因在什么时候显现它的果，那个什么时候就是时间。那么空间呢？空间就是指怎么发生的，也就是曾经是什么样的因，现在完成什么样的缘境。所以它是一个因缘法则。完整的色法是从哪里来的呢？其实就是从那个假我而来的。如果我们要认识假我、真我，可以说假我是一个概念，真我呢则是一个肯定。概念跟肯定的差别，但我们也不要误解了，认为真我就是真如之我，就是菩提之我，那样也错了。因为你还不到这种修养的境界。你如果要谈真如，就涉及到从假我到真我怎么样去修行而显现修养。色蕴的认知必须有色法的形成，然后色蕴形成了之后，才能有感受、有思想，然后有所作为，最后才能得到一个结果。可以说人的我从假我到真我，完成一个肯定的结果，这个过程的任何时刻、任何空间，往往在一刹那之间就完成了。所以色空的关系涉及到有不易与既是的不同，可是这种不同还涵盖了有时间、有空间。时间是指不一定什么时间，因为它关系到什么样的因果。空间呢也是不一定的，因为它关系到它的因与缘的不同。那么好，今天这一期心经的经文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该如何理解，我就为大家讲解到这里。下一期我们将继续探讨心经的经文受想行识，亦复如是。游步在这里祝福您60吉祥，身心安乐，法喜充满，感恩大家，我是游步。